美国和日本演练了火箭炮游击战，别笑话人家，人家毕竟给咱们也当过老师。各位网友大家好，我是罗小飞。本月初，美国和日本两国在日本青森县八户演习场等地演练了他们的火箭炮游击战。这个演习呢，从4号开始一直要演到17号嘛。说到火箭炮，说到游击战，估计大伙儿听了以后呢也想笑。很多人会觉得游击战中国人民解放军那是鼻祖，至于说在中国面前玩火箭炮，你是不是小巫见大巫？还有人认为在东风导弹射程之内，哪有他们发挥的余地，怎么演都是白费的。其实美国在我们面前能玩的东西现在虽然是越来越少，但是这次用的海马斯火箭炮还恰好就是美国为数不多能玩好的手段。美日这次演习的重点呢，是根据远征前进基地作战的概念，首次在日本国内以长途空运方式运送美军的海马斯火箭炮系统，就是 C-130运输机携带火箭炮落地之后，火箭炮出来就进入阵地准备射击。而远征前进基地这个概念强调就是将地面部队提前部署至靠近对手的岛上或者岸边，帮助陆军、海军或者是空军部队更好的生存和战斗，所以非常适合在战前部署在日本那些所谓的离岛上，用来威胁中国。而海马斯火箭炮呢，这种多管火箭炮是一种轻型的模块化的武器，被视为美国的关键一环。所以美国的思维方式是用 C-130运输机或者舰艇就可以运输，部署之后可以打击岸上目标，而且呢，它既可以使用火箭弹，也可以发射陆军战术导弹，这样打击纵深最远也有几百公里。和以前的 M270 火箭炮相比呢，火力虽然减半了，但是海马斯更轻便，更容易运输和隐藏，确实挺适合游击战的。虽然我们的火箭炮品种很丰富，但是这种较量可不是火箭炮之间的。如果海马斯这东西有机会开火，那不能靠火箭炮去拦截吧？我们真的需要类似铁穹这样的防空系统去拦截这些火箭弹。好在弄点铁穹这种防空体系，对中国来说根本也不难。至于说东风，那是用来对付敌方大型固定设施和水面舰艇的。我们不可能把什么任务都交给东风导弹去完成，火箭军可忙不过来。弹道导弹、巡航导弹毕竟不像是反坦克导弹那么廉价，别把东风当红箭使。而且火箭军的发射准备、反应速度也没有那么快，东风再牛，你获取目标信息到开火也需要个过程。对方可是6枚火箭弹打完就跑，不会给东风留下反应时间。好在不管怎么隐蔽，这些海马斯火箭炮毕竟不是潜艇吧，火箭弹也没有巡航导弹那么难以发现，那么难以拦截。要对付这些东西呢，不能靠原来的以炮反炮思维，但是可以充分利用我们在无人机领域的优势，用多种无人机和地面防空火力，尽可能去照顾离我们比较近的那几个日本所谓的离岛。另外一个不要笑话美军这些火箭炮的原因呢，是我们要尊师重教。我们在珠海航展上看到的，包括在部队里看到新装备的那么多火箭炮，设计上还真有美国的功劳。就是当年 M270 火箭炮刚出来的时候呢，当时可以真说得上是世界上最好的火箭炮。然后我们看了以后就觉得美国这种模块化的思路非常不错，一炮两用。所以若干年后，我们就发现我们某些火箭炮有了同样的模块化特征。一门炮可以发射多种口径的火箭弹，还有近程战术导弹，模块化装填，反应速度也比以前快。而且海马斯火箭炮出现以后，我们也看到珠海航展上我们的同类火箭炮也体现出了轻型化的发展方式，堪称是海马斯的中国版。反正你有个新思路，我就跟你玩一次同步进步、同步进化。所以除了海马斯这种战法确实有一定的威胁，不算胡闹，我不笑话美国火箭炮游击战，更主要的原因也是因为美国人为中国的火箭炮发展做出了不少实质的示范性贡献。好，关于美国的火箭炮游击战是不是一般传说中的那么不堪，今天呢我们就聊到这里，欢迎大家继续关注我们的栏目，我们下期再见。